棒骨棒骨谁最强，还得看我大老王。这边问今天吃牛棒骨，吸溜牛骨髓啊，来点咱家的辣椒酱。哇，19块9发10盒啊，送10小袋，特别好吃。实在咬不动了，这块也没煮烂过。行吧，我太辣了，骨髓就来了。对，差点把我这老牙割掉了。我太过瘾了。香辣牛骨髓，好久没吃了，先来个小软糖。还是那么香。来，这边的。
太香了。